哦，开车了。对，我要开车了。你不让我走吗？盘点懂事暖心的小猫咪。我要开车走啦。你让一让好不好？我上班要迟到了，好不好？谢谢。乖乖，晚上回来喂你好不好？你家是这个楼的吗？几楼的？1楼、2楼、3楼、4楼、4楼的。妈妈不爱你了。在我和于蛋开玩笑说不爱他了，他竟然心碎的哭了。尽管我事后一直跟他道歉，但他还是很难受的样子。怕我真的不爱他了，就连开个门他都会特别紧张，怕我离开他，因为没有安全感，还变得很卑微，要挨着我睡，但是又怕我生气，在床边小心翼翼地看着我，得到我的允许后才敢睡在我身边，不停地咕噜咕噜，想要讨好我，但他眼里没忍住的眼泪，还是暴露了心里的委屈。我一直安慰他，好话说了大半宿，他才终于是安心地睡了。你是来找我家喵喵玩的吗？你找了什么东西？你还真混了这个！你这家伙，你还送给我啊？我怎么吃这个东西啊？我吃不了啊！这小猫好心的嘞，我不吃呀。明明你爱我吗？明明好久没说爱我了，明明你还爱我吗？大点声，爱我吗？光圈无穷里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去。我听见一个声音，我确定是你的我带来了带着沉重的行李抱挠脑袋，挠脑袋，来捂眼睛。确定是不是这不捂啊，来吧，客气啥呀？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在走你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。你要试试他死没死吗？你还把手放鼻子上。猫咪咪，哟，别抓他的毛！咦，发财！又说分开，没有依赖，太多依赖。旧的广场中央是谁的对白？追赶我的空白。爱就爱了，不怕没来过，恨就恨了。把于蛋发福的照片发给了朋友们，害他被朋友们嘲笑了很久，他因此恨上了我。怎么哄都哄不好，拿罐头哄他竟然也没有作用。我哄累了也不想理他了，但没想到在我收桌子不小心又被桌子夹到的时候，于蛋竟然马上就跑过来，第一时间想要查看我的手。尽管他还生着我的气，但在我受伤时还是会第一时间不顾一切地奔向我。鱼蛋，妈妈向你道歉好吗？鱼蛋，不管你什么样子，妈妈都喜欢。嘴巴就动是吧？去抓它。这什么造型？我的乐一曲回忆里伴奏的旋律，都可以是真的，你说的我都会相信。是不是你送给我的？哎呀，还送给我一条鱼。
吃吧，给你吃，来，给你吃，哎，吃吧，是你送我的，是你送我的，吃吧，哎呦，嘿。小明，你可以进来的。墙上的情，小明进来，小明。在呼吸着阴霾。小明可以进来的，来，轻抚过脸颊，笑得像婴孩。当我的出血要把它输掉一个。我已经有习惯一个人生活，一开始不。对bebé, ay Dios mío. 只要想起你，就点亮了星空。冷冷的执着忘不掉。今天是我的生日，但因为加班，回到家就打算随便应付一下。一个人简单过挺好的呀。对呀，还有你在呢，来和妈妈拍张照纪念去好吗？我以为于蛋也不想帮我过生日，有点伤心，也不想理他了。但在我洗完澡准备睡觉的时候，却发现于蛋在鬼鬼祟祟地看着我。我正疑惑时，掀开了被子，才发现于蛋把他最珍爱的冻干拿给我吃了。拥有于蛋太幸福了。你啊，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，每当我曾是恋人，后来战争爆发，你上战场后就让重复犯离，却要重新开始，相互送别对方。真乖。乖。果果。下面有猫吗？帮我拿一下。宝宝，他喝你水。爸爸，他喝你水。他喝你水。睡了。他喝你水。你很好，你自己却不知道。你自己却不知道。真心的对方，不要求回报，爱一定很幸福。我打电话给你是我们这边的地哇，大地哇，你这幸福啊，这就这样。你不能进在外面等着啊！哎，你看我们家年年最乖了，在那等着，我马上就出来啊，在那等着啊！年年最乖了，是不是啊？来吧，那我出来啊。可以哦，可以拉长音。今天好慢了，吵到别人了。你可以啊，懂礼貌，是吗？真的想着，你也听着。在绕中心的蓝点，让像空繁衍，像蝴蝶在针之间抽出了残茧，像融化的
扎着田野，生命的重量既复杂又单纯，是复古的斑纹，是多年前细心的碰撞，是摔倒或怒放，你美的张力让我无法度量。指引旋转画出光为我穿上在万家灯火的无一扇窗纱里，人们示意着相聚。看我新买的摆件，好可爱呀！哦，可爱呀！完了，妈妈不能照顾你们了，妈妈要去躺着了。走过最遥远的路，想要去拥抱未成真的梦，迷失的黑夜途中，只要想起你，就点亮了星空。流浪的只不条港口，里面的花花卡布换彩虹。熟悉的家庭，不用打招呼，去吃吧，去吃吧。8月8点，公园斜角白鹭萦绕耳边，心跳放空。上班太累，回到家就倒头睡着了。到了半夜，总觉得有什么东西在压着我，开灯一看，才发现鱼蛋在忧心忡忡地看着我，还不停给我按摩，似乎在担心我出了什么事。直到我跟他说不用担心，摸了摸他的头，他才在我头旁边睡下。谢谢你这么关心我。咬疼我啦！以为真的咬疼我了，想要钻进我的怀里啦。真的呀？确认是真的后才放心的睡了。为什么不飞啊？我宝宝和小鸟的爱情。关心鱼蛋情况的朋友们也第一时间过来看望鱼蛋，为了庆祝他出院，还特地带来了宠物蛋糕，是鱼蛋喜欢的鸡肉口味，还有这个小饼干，有没有觉得很熟悉呢？没错呀，就是按照小鱼蛋的照片定制的呢。因为鱼蛋刚出院，不适合吃太复杂的食物，所以拍完美美的照片后，小蛋糕就都进了顿顿的肚子里。希望鱼蛋平平安安，快乐成长。